的妈妈，她的癌细胞已经转移到骨头。安心心安，小孩子会安心。不要说，对啊，听到，我一听到就发个小孩子。这个小孩子讲很重要。这是为女儿找寻希望的爸爸，女儿大腿上的血管瘤急需治疗，再次前来是要确定即使没钱也能够到台湾开刀。没有问题，不是昨天是有一例的吗？今天有一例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就两例病人就可以去慈济的医院去就诊。慈济仁医会在辽国百双医院举办义诊，是贫困人家难得的救命机会。这位妇女嘴角2公分的肿瘤让她开不了口，经过手术解决了问题，她跪拜医师，亲口说感恩。淳朴的辽国居民原本不敢相信有免费的医疗服务，在第一天义诊过后口耳相传，第二天义诊一大早就大排长龙，现场300个座位不够使用。我在诊间看出去，看到人龙越来越长，其实自己在看诊上都有点压力，希望能够尽量帮乡亲解决问题。2天看诊共服务1500多位患者，林玉娥是医疗团队入住饭店的主人，也深受感动，投入志工行列。我最高兴的，我发出心里最高兴的就是看到病人他的笑脸，他们好像已经得救了。这位妈妈走了7公里的路来看诊，结束后不急着回家，而是和女儿一起做志工。他说有我们这个团体来帮忙，大家都很高兴。医治病痛也带动了互助的氛围，为彼此都留下了美好的姻缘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辽国综合报道。其实医疗不论在